人工参与制度，减少人工的参与制度，提高生产效率。这些研究最后会通过设计一款软件得以实现。下面我是介绍我的软件设计方案。我的软件设计思路是通过 QT 开发此类软件，然后 QMail 进行人资交互 ，CLI 进行后台数据处理。下面是我的上位级的工作路线。我上位级工作路线主要有摄像头两种模式，但有摄像头的情况下，获取图像后，它会直接将图像进行处理，没有摄像头，它是通过打开文件的方式，然后选择图片，将选择的图片进行图像分割，去除我们所不需要的背景图像，然后再下一步将分割后的图像进行绘图化操作，减少后续数据操作。在绘图化过后，我们会进行图像滤波，去除噪声，减少后期处理的干扰。在进行滤波过后，我们会进行二次化操作，为进行二次化操作，方便后面的矢量化提取轮廓。再进行二次化过后，我们进行矢量化，获取了我们所需要的 DXF 格式的数据图像，这是主要的流程。我下面说主要研究内容，主要研究是通过 OpenC 主要研究内容。首先是图像分割，在获取的图像中，OpenCV 的 GraphCount 函数是 OpenCV 中进行图像处理的两个函数。我们从图像中可以看到 GraphCount 图像，它分割后的图像有很多毛色，且不生动，而 GraphCount 图像，保留了原图的细腻，且该算法还可以提供文件交互的功能，所以就像峰哥，我们选择了GraphCount 算法。下一步是图像绘图化操作。本次对六个算法进行研究。这下面是各个算法对图像进行的处理。AlphaGB 分辨法，它们分别偏重于红绿蓝三种颜色，不适宜我们自然界的颜色。而平均值算法，而平均值算法中，由于GB 的绿度值过低，导致拉低了整个图像的原图像的染色调。最大值算法中，由于原图基于染色调，所以它，基于染色调，所以它跟我们的阿尔法分量法相一致。而加权平均值算法，它是根据人的肉眼敏感度进行了加权平均，符合我们人眼对自然界的观测，所以绘图的话，我们选择加权平均算法。下面是图像滤波。图像滤波我们研究了均值滤波和中值滤波、高斯滤波。均值滤波是将图像点周围的所有像素进行获取平均值，作为该图像的滤波绘图值。中值滤波是将该图像周围的所有像素点进行图像的大排序，然后获取中间值作为该图像的滤波值。而高斯滤波是通过二维高斯函数进行加权平均算法，以该点像素点越近的，对该点的滤波影响越大。下面展示了三种滤波值的图像效果。其中均值滤波过于模糊，而高斯滤波优于均值滤波。中值滤波可以明显的看出保留了原图的轮廓细节，所以本次选择中值滤波作为滤波处理。下面图像二次化，由于
本课题前期提取了提取了前景，所以直接所以在 OpenCV 函数中直接设定了一个固定的阈值，将前景全部变为黑色，背景全部变为白色，方便我们的实验化操作。这边是对 OpenCV 也就是实验化操作的进行研究。我们平常都。